刚拆包，大新王又是拆包，大新王。今天这老师傅都是狠叉子啊！你瞅人家戴的那个斗笠啊，祖传好几代了。快点的吧，他嫂子，雨忒多了。连个呀，不是卖的就快点的吧。急眼了，遇到急眼了。对，跟前那小牛跑的。牛。猴哥，在这往点舌头中啊！啥的？俺这老师傅啊，漂亮！这头一碗打一下，行呢，快打呀，往下打，快打！漂亮！这头一碗啊，看啥啥的啊，啥啥的，喂，好啊！他那碗肯定多，他这小子忒鬼头，他跑场子去了。他给你们拉开袋儿了，有货啊，来活了啊，越往上越多啊，这头一网啊，也一条，一条了，你把网啃了吧，一条了，推少，四五条推少，七八条了，越往上越多啊，越往上越多，咱们打着推落下，我操，还是你这整的多呀，啊？这小子有点手艺啊，老铁们啊，发型很直愣，这小子还差打的多啊。老铁们啊，优等品渊四啊，最大号钓兜四米，半只网眼，微叉底缸加粗打的马线啊，漂浮手生链条是焊接的啊，最结实的撒网了，兄弟，咱们整一网桃花爆网啊，真他妈！看看有货没货。还不严呢。嗯啊，不少啊，我还拍了吧，上尖儿的，我操，我不操，活水钓去了，我操，哎呀，我操，我，哎，哎呀，出来，我操，这挖水了，哎呀，我操了，哎呀，这桃花，出哪事了，老铁们啊，看看网兜里满没满吧，我操。我操！哎呀，哎呀，我操！我操！老铁，看看吧，桃花泛滥，桃花岛啊，看看，全是桃花啊！啊，老铁们啊，优等品渊四啊，半只网眼的小黄车同款啊，最牛逼的撒网，链条网里的王者。哎呀，来。